大家好，我是圆圆，买菜回来了。今天买了点排骨。我发现做饭太难了，我还发现他们的咳嗽太难好了。我咳嗽是不是？我感觉我咳嗽比他们严重，因为我还发烧了。我烧的也不是说烧1天2天，我最少烧了5天往上，都是38度多。他们呢，只是一个咳嗽，唯一的症状就是咳嗽，就是再也好不了了。看我老公昨天咳的，眼睛这个眼白那里全是血，医生说是他揉的，其实他自己说的是他咳的时候，他就感觉他眼珠子要咳掉出来。我感觉他咳的方式跟人家不一样，我咳的是肚皮疼，然后这个胸这里疼，还有喉咙这里疼。他为什么他每次说他咳的都是要眼珠子掉出来？所以说，我也没有做什么上火的菜，我都是尽量做的清淡一点，辣椒就没有吃。今天买的排骨啊，等会儿炖汤，然后还买了点青菜。我买了这么一包青菜，1块钱。这就是那种老奶奶自己种的，这叫什么绿色菜吧？她说是水浇地，1块钱这么多呀！春天了，万物都长得快了。然后看这么一大把香菜，1块钱。这种生菜应该放在就是大城市超市，应该叫有机菜吧。它长得不太好看，就是每一颗都是这个样子的，但是它真的是有机的。现在开始给排骨洗一洗，焯水，青菜洗一洗。今天就吃这2样菜啊，我觉得我做的就是比较清淡，但是他们的咳嗽就是好不了，我好了，我早就好了。用锅洗排骨了，因为等会儿用锅焯水，不想把盆给就是弄脏，还得洗盆。把排骨先洗干净，洗干净就去焯水。排骨放到锅里来焯水了，依然放了几块这个辣排骨啊，因为放了这个就不放盐了。现在把这个香菜还有这个生菜洗一下。这个之后洗干净。把不好的先剔出来了。青菜洗好了，这个排骨也焯好水了，现在给它，一个手抓不动，给它把排骨也清洗一下。排骨给它清洗好了，装在这个锅里，等中午再做。现在还有点早，快中午了，要做饭了。今天用这个排骨炖山药，用高压锅，这高压锅可快了。先把这个山药洗一下。这山药在家里都放了快半年了，这有点不好了，干巴了。山药大概给它洗一下，现在就给它削皮了。山药削好了，把这个排骨放进来。多放点水，就是我老公能喝汤，他要是不在家的话，我不敢放这些水，因为我们都喝不下去这些汤。
把这个山药弄成一节一节的放到锅里去。山药，山药放进去了，盖上盖，这样炖了。我上气了，让它煮上10几20分钟。这旁边还是那个梅菜扣肉啊，还有一大碗没吃，其他都吃掉了。不然，锅里倒油了，放了一个蒜瓣。生菜炒好了，关火。哦，这么多，很好。这是水放的多，你不是爱喝汤啊？对，很好的山药。中午饭做好了，开始吃中午饭。哎，饭店太好了，排骨烂得很吧？真的大鱼大肉。我盛的时候就感觉它已经脱骨了，但是山药还是好的，可以夹住。来山药。你今天咳嗽好点吗？入口即化，稍微好一点了。天天吃药呢。这药就不能断，现在的咳嗽、感冒都不容易好。然后我老公爱喝汤，看见没？一大碗汤，上面放了点那个香菜，一点点香菜，不敢多放。这是梅菜扣肉，最后一大碗了。都是我喜欢吃的。等我再吃点青菜。你们两个也吃点青菜了。我们家怎么没碗了呀？碗呢？你看我已经用盘子用2天了。不知道。